这段时间对于 CBA 球员来说确实难受，有些球员遭受伤病，有些球迷遭受感冒。特别是对于感冒来说，基本上每个球队都存在这个方面。而在上场比赛，徐杰就出现了感冒的情况，甚至就咪咕透露的视频来看，徐杰在赛前热身的时候，基本上就是训练一段时间，然后就在那疯狂咳嗽，显得非常辛苦。而在今天对阵青岛的比赛，徐杰依然没有好，赛前热身依然在那疯狂咳嗽，同时在比赛进行的时候，徐杰也是出现连续咳嗽的情况。不过在这种情况下，徐杰的发挥还是非常夸张的。其中在第二节，徐杰连续命中2个关键3分，这2个3分都是青岛逆转的情况下打进的，但徐杰可以第一时间回应，这样的表现属实有点夸张。但在进球之后，徐杰却出现了一个让人心疼的画面，因为他在进3分之后并没有选择庆祝，而是咳嗽了2下，并且还摸了摸自己的胸口，以此来被迫展露自己的不适。其实在遭遇感冒的情况下，还能在攻守两端保持足够的侵略性，不得不说徐杰的精神属实可以。在半场结束的时候，徐杰3分4中2，获得了9分，这个得分是全队排在第3，这也足以证明徐杰在球场上的坚韧。反正第二阶段已经明确告诉 CBA， 千万不要在这么冷的地方打球了，如果球员被换下，一不小心就会感冒。现在很多人感冒之后，很影响他们在球场上的发挥。也幸好第二阶段也快结束了，各个球员可以好好休息一下了。